不服，仅差 0.08 秒。日媒表示惋惜，经数学天才一算，发现差距巨大。如今雅加达亚运会已经进行到了第八个比赛日，中国队带入六金，依旧稳居金牌榜榜首，总奖牌数量已经达到了174枚，比排名第二的日本队多52枚，比排名第三的韩国队多了整整80枚。昨天的跳远比赛，我国运动员王嘉男第一跳就跳出了 8.24 米的成绩，成功打破了亚运会最高纪录。我国网友不禁感慨，妈呀，这是轻功吧。其实同样在昨天的比赛中，我国还有一位运动员打破了亚运会的最高纪录，他就是我国的田径短跑运动员苏炳添。在男子百米飞人大战中，苏炳添以9秒92的成绩打破亚运会的最高纪录，而日本选手山县亮太在这场比赛中以10秒整的成绩获得了一枚铜牌。之后日本媒体表示了自己的不服气，趁山县亮太只是惜败，距离冠军只差 0.08 秒。0.08 秒在一般情况下来说真的是太短，或许眨个眼睛都比这更久，但是这可是百米赛跑，整个比赛用时也只有10秒左右，最高时速甚至能达到13.4米每秒。于是我国网友又开始动用他那天才大脑小算了一下，按100米用时10秒钟来算的话，平均时速就是10米每秒，0.01 秒就是10厘米，0.08 秒就是80厘米，整整差了80厘米。如果按最高时速14米每秒来算的话，甚至能达到 1.12 米。如此看来，这差距着实是不小了。